白蚁它们不是只吃木头吗？其实不完全对，白蚁真正吃的不是木头本身，而是木头里面的纤维素，所以只要含有纤维素的东西都有可能成为它们的食物。像家里的书本、纸箱、墙纸，甚至一些长期堆放的旧文件和纸袋，都有可能被白蚁慢慢咬坏。很多家庭一开始发现白蚁，不是因为柜子坏了，而是发现纸箱突然变软，书本被蛀，地上出现细小的粉屑，这些其实都是白蚁活动的早期迹象。如果你想知道家里哪些东西最容易招白蚁，留言纸箱，我们发你一份白蚁最爱食物清单。